熟知道大家最近比较喜欢追本土重头剧，一条马路和公寓楼壁都可以看一整晚，但还是要提醒你可以换一换频道，因为宫三改以及三宫改要播出了，又是时候看一番女人勾心斗角了。这里的女人不在乎284个名牌包包，也不稀罕72箱的金银珠宝，她们的斗争只为了争宠上位。心不身不直，妄想做第二个执天圣，你够胆咪就挥剑杀哀家。任三处听命，今日你必死无疑。三分钟的预告片有麻尊为修正男，还有我们最爱的麻光明，还有由女神和美魔女组成的后宫佳丽，让人好期待。但不要以为番薯记性不好，我记得后宫名单里明明有招手拉的，结果哪些本苗都没有出现在预告片，最新一版的海报也被消失了。喂，招手拉，你今次仲唔死？黎明，招手拉，你今次仲唔死？郭富城。就算啦，嗱，你今次点死？原来哪吒和张继聪的 case 一样，属于同一家跟 TVB 有官司纠纷的公司，所以 delete 了所有跟戏剧有关的宣传。哪吒这一次真的是某姑姑了。那么哪吒在剧里面的出狱镜头不就白白浪费了吗？幸好监制已经表示不会删掉哪吒的戏份，所以我们还是可以放心准时收看的。那里有人被消失，这里有人新加入。中国没有了嘻哈，有新说唱。节目换名后也加入了第一位，也是唯一一位的女导师。千万不要低估我的力量，还有态度。不懂我骑的 freestyle 怎么样呢？